3顿饭都是外卖，跟他不一样。Hello, what's up guys? My name is Kaho. I'm a Japanese living in China for more than 10 years. In my channel, I'm doing the street interview in Shanghai. Let's move to today's topic. I've met a lot of Shanghainese girls. They said I've never cooked. So I was wondering how they eat. Today's topic. Chinese girls really don't cook. Let's get started. 你平时是会不会自己做饭？基本上不会。一个人住吗？对。在这边工作吗？对，就是饿了么外卖或者美团比较多，对吗？对，就是早饭、中饭还有晚饭，基本上通过饿了么。觉得平均消费是大概多少钱？基本上看吃什么餐吧。如果是中午的话，大概30到60这样子。3天的话，大概就是要150到200左右。对。你平时会做饭吗？会啊。你现在是学生吗？大一。大一，你在家里自己做饭？对，因为现在疫情封校嘛，我就待在家里上网课啊。对，我跟父母住。跟父母住。对。那你会帮父母做饭什么？会啊。所以你们不太点外卖？对，我点的比较少，相对来说少一点。那你们平时会做饭吗？会做一些，但不太会。是的。你们现在是工作了吗？是的。是工作了。在上海就是一个人住，还是在家跟家人一起？对，我和家人住在一起。然后我是一个人住。比如说你去公司的话，大概你会带饭还是会叫外卖比较多？时不时会带饭，空了就会带。如果特别忙的话，我爸爸会给我做饭。然后我平时在家，因为经常在家吃我爸做的饭嘛，所以我上班的时候就点外卖，然后回家要吃他做的饭的。如果是自己一个人，就是随便吃一点汉堡什么的就可以了。但是工作日不忙的时候，我就和他一起吃。我们两个大概是点一餐是80块钱左右吧。你平时会不会自己做饭？不会。你是学生吗？不是。你是那个工作的吗？对。那你平时是怎么样的方式解决你的吃饭呢？外卖。一直都是外卖。对。你觉得一次的外卖平均要花多少钱？看情况吧，就想吃顿好的40多，就随便吃10几20多。我是公司就是在这儿工作，然后到时候要回去的。原来你是派过来的。对。明白了。你觉得这里的开销跟那个你之前的地方相比的话会高一些吗？会有一点。你之前在哪里？我之前在杭州。杭州。对。杭州比会高一些。对。就是杭州和这儿，它是就是毕竟是1线城市嘛，就比较花销很大的。是的。所以到时候我也要回去的。平时会不会自己做饭？有时候会。有时候会。对。你现在是在这边工作吗？对啊，一直在上海。从毕业开始就一直在上海了。对，自己在这边买了房子。你自己买了房子，好厉害哦！这个是在上海买的。对，在徐汇买的，前2年的时候买的。真的呀？你是做什么的？做医美行业。医美很赚的，对吧？对，医美行业前几年比较赚钱，但现在就是没那么好了，因为做的人越来越多了，竞争也比较激烈了。对。一般做的是减肥餐，像那种什么沙拉呀、牛排呀、虾呀，这种豆腐汤就比较减脂的一些。明白，因为你也是做医美行业的，所以对这方面比较。对，就是也要注重一下身材，尤其是疫情的关了2个月嘛，所以说当时胖了10斤，然后解封了之后就又瘦了10斤。真的吗？对。你觉得你是外卖比较多，还是自己做的比较多？那肯定是外卖比较多，就偶尔的时候会自己做一下，因为时间没那么多嘛。对，我每天白天在医院，晚上现在还要直播，比较忙。你还要直播？你现在也做那种？对，直播带货这一块。外卖的话，大概一顿你要花费大概多少？一顿，一般情况下是100之内。那如果说好的时候也有200-300这个样子。说点海鲜啊，或者是有时候自己想吃一些西餐的时候，也会点个200多。点外卖肯定方便啊，然后也比较便宜，其实普遍点外卖比较多一点。平时会不会自己做饭？不太做饭。对，因为我是一名探店达人，带着大家吃喝玩乐，我会先去把这个店去看一下，然后会做成视频，然后发到我的这个账号上面。然后就是，所以我没有什么时间在家里吃。对，然后我现在正好也要是需要下一家店。你平时做不做饭呢？
不做饭。不做饭。你平时在工作吗？在这边上海？他在这边工作。我在这附近工作的。你平时做饭吗？不做饭的。我们都是本地的。本地的，所以你会回到自己的家。对，会。就是家人帮你们做好饭了。对，没错。这个单位里的话，你们是怎么样吃饭？那一般叫外卖对吧？一般都是叫外卖为主。一顿饭你们会花大概多少钱平均？30差不多吧，20-30吧，对，正常的话。正常差不多吧，差不多。主要是中午，主要是午饭。晚上正式回到家了。我3顿饭都是外卖，跟他不一样。早饭也是外卖。对，早上不一定起来吃外卖。他回到家之前先点完。好多人都就有了。Whoa, surprise! Most of them, they just order delivery. They barely cook at home. So it's pretty different from how it is in Japan. Anyway, how do you think of it? If you like my video, please click the thumb up and don't forget to subscribe to my channel. See you in the next video.